欢迎收听华瑞投影观点。这可能是一场您从未见过的全球工业金属大重组。中东战火正在切断全世界 20% 的铝供应，而中国正以前所未有的速度接管全球铝定价权。如果您有关注电动车、航太产业或是大宗商品配置，这份报告揭示的供应链断裂可能就是下一个暴涨机会。法国巴黎银行的最新研究报告指出，全球大宗商品市场目前正处于一场完美风暴的核心。这场风暴已经彻底切断了传统的供应链，并重新改写了工业贸易的规则。而在这场动荡的正中央，就是被称为绿色金属的关键物资铝。法国巴黎银行报告显示，铝不只是电动车底盘的必需品，更是航太工程不可或缺的关键材料。然而，到了2026年年中，市场正见证一场历史性的转移。西方世界因为中东冲突陷入巨大的供应真空，俄罗斯的金属变成了具备放射性的有毒资产，而中国则成为全球不可或缺的紧急供应商。根据法国巴黎银行对中东供应链的分析，长年以来，阿拉伯湾是全球原铝生产的基石，像是阿联酋环球铝业、巴林铝业等企业，利用低能源成本和战略地理优势，主导了中国以外的市场。但法国巴黎银行指出，2026年的地缘政治让这台引擎戛然而止。目前，霍尔木兹海峡的关闭就像止血带一样，勒死了该地区的工业产出。由于杜拜与阿布达比的熔炼厂极度依赖进口的氧化铝和专用零组件，在海峡封锁的情况下，这种即时生产的物流模式已经彻底崩溃。华瑞认为，这种物流中断不仅是短期延误，更是对全球制造业韧性的一次重大考验。特别是当这类关键战略物资的供应线与军事冲突区重叠时，市场的脆弱性将被无限放大。法国巴黎银行的实地数据显示，2026年初，中东危机从物流升级到了物理破坏。伊朗的无人机与飞弹攻击精确瞄准了基础设施，导致阿联酋环球铝业年产150万吨的熔炼厂在变电站遭到直接打击后被迫全面关闭。在铝熔炼的世界中，冻结的电解槽是灾难性的事件，可能需要几个月甚至几年才能修复。与此同时，巴林铝业也因为飞弹防御协议和供应短缺，宣布了大规模的减权。法国巴黎银行测算，这导致今年全球面临至少240万吨的结构性缺口。这不再只是市场紧缩，而是一种结构性崩溃，导致伦敦金属交易所的价差进入逆价差状态。这项讯号显示，全世界都渴望现在就能拿到实体金属。华瑞认为，目前市场对中东产能修复的预期过于乐观，忽略了基总设施重建所需的专业技术与地缘政治阻碍。这意味着240万吨的缺口可能会在未来数个季度持续推升全球铝价升水。在这种极端缺口下，法国巴黎银行观察到中国正在扮演最后贷款人的角色。2026年4月的数据证实，中国单月出口了597600公吨的未断崖铝与铝材，这个数字比去年同期增长了 15%， 是2024年底以来的最高纪录。法国巴黎银行分析认为，最值得注意的是，尽管中国政府取消了出口退税，但由于海外价格远高于中国国内，这种套利空间让中国熔炼厂依然疯恐外销。这种从对内消费转向对外出口的转变，是因为中国房地产市场仍在转型降温期，生产商正转向高价值的铝材出口，来满足欧洲与北美制造商的口腹之欲。关于俄罗斯铝的处境，法国巴黎银行将其形容为法律上合法，但在商业上无法使用的悖论。这解释了为什么上海期货交易所的库存正在增加，但世界其他地方却在忍受金渴。法国巴黎银行报告提到，伦敦金属交易所已经禁止了2024年4月后生产的俄铝，这剥夺了俄罗斯金属的财务流动性。西方国家透过3道防火墙拒绝俄铝。第一是美国征收了 200% 的惩罚性关税，这让俄铝在美国变成了禁运品。第二是环境、社会与治理的强制指令。对于苹果、宾士或波音这类跨国巨头来说，使用俄铝会被视为资助军费，这是任何执行长都不敢承担的品牌风险。第三是物流与保险的封锁，多数西方航运与保险集团拒绝接触俄罗斯货物，即使买家能获得折扣，但若拿不到保险和入港许可，这项折扣也毫无价值。华瑞认为，这种地缘政治溢价已经让俄铝在金融市场被完全边缘化。虽然表面上库存充裕，但实际能进入供应链流通的部分极少。这种虚假的库存数据反而掩盖了市场真实的供给危机。法国巴黎银行进一步揭露了中国对俄铝的沉默拒绝。虽然俄铝在中国是合法的，
但对于中国的大型企业来说却越来越难以使用。法国巴黎银行指出，这涉及出口合规的陷阱。如果中国制造商使用俄铝生产太阳能支架或电池壳，他们的成品就有可能被美国或欧盟视找禁运。西方海关正透过同位素测试和产地来源审计来确保没有俄罗斯分子透过中国工厂洗白。为了保护利润丰厚的出口合约，中国企业正选择前进的国内金属。此外，中国各大银行因为担心受到美国财政部的2级制裁，纷纷拒绝为俄铝开立信用状，迫使贸易商必须使用复杂的物交换或人民币结算，这进一步让俄铝被困在上海交易所的仓库里。华瑞认为，中国银行的保守态度反映了当前金融体系对美元霸权与2级制裁的极度恐惧，这导致即便有打折的俄铝存在，也无法缓解全球铝业的供给渴求，反而加剧了供应链的割裂感。展望未来，法国巴黎银行认为市场正在经历巴尔干化，一边是中国以外的铝业因为中东危机以极高溢价交易，另一边是中俄金属以大幅贴水交易。但当全球240万吨的缺口带来的物理痛苦达到西方无法承受的程度时，俄铝最终必须被重新引导至非制裁地区，这将允许中国出口更多自己的前进金属到西方。随着这种供应链的重新组织，中国到西方的这条桥梁将成为全球商品世界最重要的贸易路线。华瑞认为，全球铝业市场已经进入了地缘政治优于经济逻辑的时代。虽然传统的供需依然重要，但现在分子的来源地直接决定了它的价格。随着中东持续处于战区状态，加上俄罗斯短期内无法摆脱被边缘化的处境，中国作为全球铝业清算中心的地位只会不断巩固。投资人必须意识到，铝业的价值重估不再仅仅取决于产能，更取决于这批金属是否具备全球流通的政治门票。这场因战争与制裁引发的供需错位将会在未来几年持续重塑大宗商品的投资版图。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